这个的话就是我们的产后的病房。我们这些新生儿出生之后的话，我们每天就来这里面查房，了解新生儿的情况。如果对一些危重的新生儿的话，我们就会收到我们的新生儿病房里面去。莫港总院是巴新最高等级的医院，但这里的新生儿病房却设备陈旧，缺医少药。这里没有专业的呼吸机，没有新生儿暖箱，缺乏输液泵，没有相对规范的诊疗流程。为了改变这一局面，冯军师捐赠了呼吸机，这也是新生儿病房第一台专业的呼吸机。我们开办了巴新第一届呼吸支持技术培训班，让巴新儿科医务工作者掌握这项技术。目前已经开班4次，培训相关医务人员100多人，基本覆盖全国。